高兴，今天扎哪个手啊？这只手。行，那个手上全是针眼了哈。妈妈，爸爸不来呀？爸爸得工作呀，上班挣钱，给你买好吃的呀，是不是？妈妈，那你一个人照顾我不累呀？妈妈照顾你不累，就是你快点好就行了。妈妈，明天就好。行，走吧，快进去吧。妈妈，我有点没意思了。妈妈给你拿玩具啦，看看，拿着你的雪花片儿。妈妈，你啥时候拿的？我出门以前装的呀，我就知道你得没意思，防着你这招呢。好啦，这是个啥呀？陀螺呀。妈妈，我要钓鱼了。行，钓鱼吧。那它是钓的最好。行，那不能耍赖啊。儿子啊！哎，你咋来了？爸爸，你咋来了？那是我过的，还跟你俩碰一下没意思。有啥呢？这个快，一会儿就完事儿。想你俩了。我的天，真能说。玩啥呢你们？钓鱼呢，我俩。钓鱼。来吧，爸陪你玩。看我儿子的手，这小眼扎的。哎呦我天呐，这一排牙。扎我身上多好，扎我的心多不行。扎挺好啊。准备拔针吗？精神状态很好啊，这会儿不发烧了。一蹬就进去了，一脚进去了。走，我走了。爸爸，我想吃肉，想吃火锅，想吃好吃的。想吃肉啊？你现在生病了，你不能吃大鱼大肉。等你病好了之后，咱们上爷爷家把给你做，行不行？行。到时候给你买好多好吃，行不行？快点好啊！高兴啊！你好了吗？好啦，好了。好多了。疼不疼啊？不疼。哦，你哭了吗？没哭。那你啥时候来看爷爷啊？等好了的。过2天吧，是吧？再巩固巩固，你跟爷爷说。再巩固巩固，过2天。爷爷，你看我做的妈妈好不好看？太好看了，这是妈妈呀！啊。哎呀，那么胖啊！媳妇儿，让他自己玩着，跟爷爷视频，你去歇会儿去吧。没事，你跟他玩一会儿，一会儿吃完饭，然后他睡，我也跟着睡一会儿。那也行。调个球，然后整一个方形。来，把它安上。哎呦，这个爸爸，你看。哎呀妈呀，这是谁家的大美妞啊？妈妈呀。那是妈妈呀，跟你妈妈一样一样的，如花似玉。以后就叫你妈妈如花吧。给我你灿烂无比的初春和深秋，
手，准备吃饭。你再炒个肉菜呀？高兴还没好呢吗？吃清淡点吧。你这2天不吃肉就受不了的人能行吗？那咋整啊？我一吃肉，我儿子不得馋呐？坚持2天吧。真是个好爹。必须的。我给他煮点面，咱俩吃米饭。行。给，爸爸给你煮的龙须面。你小时候就可爱吃这面了，是不是？一会儿吃药，吃完药咱俩睡一会儿啊。你是说吃药？我记得没有高兴的时候，那才几年前呢。你得个病，你都不知道自己吃啥药，你还得问妈妈嘞。就现在高兴咳嗽了、感冒了、发烧了，你一下就知道吃啥药。这不我也当妈妈了吗？太厉害了，妈妈太伟大了。你看我现在都得你告诉我就会陪他玩，别的啥也不会。你就能陪他玩，陪他长大就得了呗。咱俩分工呗。对。这也太辛苦了。啥辛苦？主要晚上累了咳嗽，他也睡不好。我一忙工作呢，照顾不了。好不容易炒个菜，还不能炒肉的。这个跟吃肉一样就香。这就是牛肉干。